我不服山不服水，我就服你这张嘴。你读的是古诗，我接的是现实，有问题吗？行，我看你今天接的能有多现实。荷叶五寸荷花娇，好好工作别作妖。琴瑟五端五十弦，养女安享过晚年。无情不似多情苦，养儿奋斗到入土。养女好辛苦，逼得想吃土。养儿更疯狂，要车又要房。养个儿子像盖楼，打好地基不用愁。教育儿子别怕苦，千万别打退堂鼓。教育儿子多读书，书中自有黄金屋。成家后浪推前浪，长大我比儿子棒。